今年冬至的气温偏高，中南部今天早上7点的气温一度高达22度，不仅没有感觉到寒意，一早出门的上班族、学生族甚至还发现空气品质糟透了。视线差到在公路上行驶的车辆都纷纷开启大灯。环保署空气品质监测网显示出，中南部地区台中、彰化、云林、嘉义等县市的 PM2.5 悬浮微粒指标都达到中高等级，台南高屏地区甚至达到紫爆的等级，提醒中南部地区的民众应减少在户外活动。医师则呼吁民众出门最好戴口罩，敏感族群更应该佩戴医疗级的口罩，并减少在户外剧烈活动。空气有够糟啊！今天冬至啊，一点都不冷啊，而且能见度很低啊，这个空气污染有够严重啊，太扯了啦！开车早上开车还要开车灯啊！